夫君，这是要去哪里呀？我让刘蒙买了很多黄豆用来赌洪水，现在去看看装了多少了。用黄豆赌洪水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公子莫不是还没醒酒呢吧？黄豆扔到水里还不都冲走了？是啊，打死我也不信。打不死你，你就信了。要是你懂得比我还多，那就是你在上面，我在下面了。公子说的是什么意思啊？小丫头，别打听那么多。娘子，这是怎么了？我不该问吗？等以后你就知道了。为什么要等以后呢？这些黄豆要马上运到河堤上去，全部堆在被河水冲垮的地方。老大，用黄豆堵河堤，这是哪个二百五响的办法？简直就是糟蹋粮食嘛！要是让大家知道我们这么干，还不说我金刀帮都是弱智啊？老百姓会骂死我们的。这是公子的主意，谁敢有意见？就算是糟蹋粮食也必须执行，对外面就说是我赵大虎酒喝多了让你们这么干的。大虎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的名声好，你也不相信黄豆能堵住洪水吧？公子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这办法从古到今也没听说过啊。要是失败了，所有骂名由我来担着。能不能堵住洪水你们试试就知道了。车上装了多少黄豆？车上一共装了5000斤，还有5000斤正在往这里运呢。告诉那些民夫，三袋沙石加一袋黄豆，按照这个比例摆放，一定要交叉开。知道了，公子。赶紧出发吧。马上出发。晚上的酒席安排的怎么样了？按照公子的吩咐，咱们在翠云楼请了几个大厨，晚上就做一些可口小菜和鱼姜鲜什么的。那些富豪什么没吃过呀？做什么他们也不会稀罕，晚上给他们换换口味。你这样安排很好，名流们要的就是这个面子，吃什么不重要。油炸花生米一定要有，这和二锅头可是绝配。你对喝酒倒是蛮有研究的吗？我爷爷以前就是一口小酒一个花生米，那享受的样子现在我都忘不了。你让刘猛抓那么多蚂蚁干嘛？谁会吃那玩意儿？看着密密麻麻怪瘆人的。你懂什么？这可是一盘大菜，专门给沈掌柜和陈大粪准备的，他们保准吃完以后这辈子都忘不了。有那么什么，我都想试试。想尝尝可以啊，一口50两银子。一口50两银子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这都够买10几头牛了。这可比抢来的快多了，所以你无福消受，只有沈掌柜那样的土豪才吃得起。公子肯定又是在给沈掌柜挖坑了。一个黑心奸商还想做临安府第一大善人，我一定成全他，让他比太监善的还干净。你真是太坏了，我以后可不敢得罪你。公子，河堤缺口真的堵住了，好几次大浪都没有冲开，渗水也慢慢停止了，你真是神人啊。这没什么，只是简单的物理现象而已。黄豆被水浸泡以后就会膨胀，把周围的沙石挤压得更紧密，自然能挡住洪水的冲击。等水退以后，那些腐烂的黄豆就成了上好的肥料，正好可以给百姓种地用。这种办法公子都能想得到，莫非你是神仙下凡不成？这些办法你都是怎么想到的？你的脑子难道是八合的吗？学好数理化，走遍天下也不怕，这可不是几句知乎者也能学到的。晚上陈大粪如果来了，你就陪他好好喝酒，一定要陪好了，懂吗？公子放心，我不把那小子喝到桌子底下，绝不让他走。还有沈掌柜，这两个人晚上要重点关注。知道了，公子。陈大粪要是敢说咱们坑他，你就好好修理他一番。你放心吧，我肯定让他满眼都是小星星。晚上就看咱们的表演了。没想到侯爷能大驾光临天上人间，属下敬侯爷一杯。今晚上是给灾民募捐，临安府有头有脸的人物都来了，本侯自然该来给你捧场。听说你今晚上分文不赚，所有的银子都捐出去，这份气度我很欣赏，我一定奏请圣上给你讨个为人民服务的嘉奖。这些都是属下该做的，百姓能安居乐业，我的生意才好做吗？你能如此识大体，我很欣慰。这是3万两银票，本侯捐给灾民的。侯爷如此体恤民情，临安府的百姓都会感激您的。
不知道侯爷在这里，下官有罪。今晚上是为了筹款赈灾，刘县令不用多礼。身为地方父母官，你准备怎么做这个表率啊？下官虽然两袖清风，家徒四壁，却看不得百姓流离失所，受苦受难。下官把祖宅卖了，能凑个500两吧？你在我面前就不用遮遮掩掩了。这样吧，你再添个零头，凑个整数如何？下官听侯爷吩咐。刘县令愿捐出10000两银子，这真是难得呀。大人果然是一心为民，在下佩服。都是应该的。沈掌柜好雅兴啊，今晚上的酒菜怎么样？酒菜再好也没有巧云姑娘人好啊，快来陪我喝一杯。等安排好了客人，巧云一定过来陪沈掌柜喝一杯。天上人间有一道秘制补品，材料极其稀有难得，对男人那方面特别好，你懂的。沈掌柜要不要尝尝？是吗？那我一定要尝尝。这道菜可很贵啊。一道菜而已，能有多贵？你尽管上就是了。那沈掌柜稍等。陈公子安好啊。赵帮主安好。今晚上都有什么好节目啊？今晚上不仅有10年陈酿半梦半醒，而且还来了一群能歌善舞的美女，陈公子有福气啊。在哪呢？快带我去看看。陈公子别着急啊，咱们先坐下喝几杯再说。大虎可是特别仰慕公子的潇洒放荡。赵帮主客气了，我们坐下说。陈公子请。今晚上让你哭着走。